辛苦了，对的，我刚刚口语是没卖啊，对呀、啊，至少我们等到那个系列楼主、系列头片已经诞生了哦，非常来为咱的这众神的帮忙啦吼，啊，尤其咱拢借着咱的这个，包括咱楼下地主、咱的楼主、咱头家，继续给咱帮忙出钱出力，都借着咱其他的咱玉皇大帝天上神庙，啊，包括着咱五福千岁、三福千岁，咱众神吼，大家当，和大家心修属性，爱什么有什么，有求必应，看人的时候讲话爱慢慢的，讲话爱较慢的，讲话爱较慢，你讲在想哪？想怎？假气。姐，我若讲想见人会讲，这主持人第一届，新来的，新来的会串。会懂，就是有人喜欢第一次的，对呀，就是新来的感觉。讲到新来的，我们那个到底后边讨论这句诶，第一次的感觉真的。这个人其实嘛是袂歹过，对啦，也是蛮特别的，蛮特别的经验呐。对啊，然后你第一届就主人了呀，你好，我无感觉啦，我第一届是拢安尼啊。我爱就太阳用哦。哦，对对对，那你第一届就安尼啊？虽然是火山火口，然后第一届就无要起动啊。喂，还蛮像的嘞，都蛮像，亲亲了嘛嘞，亲亲亲。现在没有。起码起码。不赶快啦，真的，两年前跟两年后，对不？对，一年前跟一年后也不一样啊，就差很多，对不对？知道，那个玫瑰花哦，含苞待放，是的，刚刚要开，啊，现在是，我觉得我起码夸你，刚要开，开一点点，开一点点，嘿，然后中午坐场的时候，有人跟你告白哦。想要急着娶老婆，一个假不知道，没有没有，我刚才真的假不知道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他没有经过你爸爸妈妈的同意，对不？那来代出代意啊，咩对不？哎呀，到那边啊，那么大人嘛，是啊。啊，我嘛先哦，问看出来，这到底是有啉茶还是啉酒？对，对不对？啊，先我家钢琴嘛，你爸爸是喝茶还是喝酒？哎，喝茶。喝茶哦，妈妈比较喜欢现金的，是安尼。所以你看到我的粉丝那块金金的时阵哦，你家免买收济，打现金就好。我代表妈妈讲的，哎呀，我惊妈妈会生气啊！我哎呀，我实在要久啊，拢安尼拢无讲老实话，我只代表妈妈的心来话讲出来。麻烦您刚好，咱若拄到金金打现金就好，谢谢，感恩哦哈。代替妈妈讲话，代替妈妈讲话，做妈妈的心态拢安尼啦。是无够济，查囝无爱嫁。你捌听过吗？大饼收细地，查囝袂愿嫁。哎，我这我们没有听过吗？没有听过哈。你意思讲哦，迄个场面爱水亏，对无？查囝嫁纯该嫁蛋，对无？对无？哎呀，我敢要甲伊讲亲情。好了，我们接下来带来好听的歌。啊，请说，欢迎请说，谢谢。
恋爱，我们如何在恋爱，我们需要。